回归影院，为中国电影加油。大家好，我是导演郭帆。我觉得我们现在的工业化体系还是处在一个刚起步的阶段。地球二在筹备过程中依然会面临地球一的时候的那些困难。但是最近我们在试图用一个新的制片的流程，也许会有一些新的变化。我们很难去很短的时间之内去追赶，比如说好莱坞它已经建立百年的一套工业体系，所以我们现在大概做了一个15年的计划。其实15年去做一个追赶，已然是一个很极限的时间了。我们之所以会有一点点底气的原因，是在于我们现在有了新的技术，比方说刚才我们提到的 5G 的这些技术，和我们现在新的一些 3D 打印，包括我们更多的一些交流，让我们可能会比百年前的那些人会更快地去完成这个工业化的流程。我始终觉得，不管是数据也好，还是电影工业化也好，它都是工具，工具是被我们用来使用的，就像一个画家的手中的笔跟纸，那么数据和工业化都是那支笔，所以用这支笔画画的人其实更重要，这是艺术家去用这支笔去创作，所以我们要平衡的其实是工具和创作者之间的关系。我觉得两者之间没有本质的冲突，是相辅相成。